重庆啊，有一架飞机也出事儿了，着大火了啊！给大家听听啊。5月12日上午，西藏航空一航班在重庆江北国际机场起飞时出现异常，偏出跑道，飞机起火。飞机起火了，飞机前部着火了，冒黑烟，啊，火还很大。目前，所有旅客和机组人员已全部安全撤离，受伤人员已送往医院救治。啊，这火非常大。而且那个飞机前面跑道上也着火了，黑烟滚滚。记者在重庆江北国际机场看到，事发飞机火已被扑灭，飞机左前侧乘客出入口附近有明显黑色烟熏过火痕迹，飞机周围停放了数辆消防车，消防员围在飞机周围作业。乘坐事发航班的乘客龙安全告诉记者，前两天广西是吧，滕州叫滕县过去，是吧？那个东方航空公司云南分公司的那架波音飞机吧，刚刚摔下来，死了100多人吧，100多200多我都忘了，是吧？损失非常惨重啊！最后呢，出台了一个什么什么什么报告，是吧？事故报告，什么也没说，一切都隐藏着。飞机起飞时正在跑道上滑行，突然飞机向右侧倾斜，然后听见巨大异响，随后飞机出现了撞击，机上多名乘客受伤，他正和受伤乘客在医院接受救。有多名乘客受伤，没有死的，因为飞机还在滑行过程中一下歪了，没有死的。是。机上人员生命安全，113名旅客和9名机组人员全部安全撤离，其中40余名轻伤旅客已送往重庆。5月12日上午，西藏航空一航班在重庆江北国际机场起飞时出现异常，偏出跑道，飞机起火。目前所有旅客。